你好，欢迎每天听本书。今天要为你解读的书是《刘邦》。说到刘邦，你应该不陌生。他不仅开创了大汉王朝，被写在史书上，而且他的形象一直活跃在小说、戏曲这些艺术作品里。刘邦的艺术形象很鲜明，老谋深算，带领着一帮游手好闲的人建立了汉朝。那刘邦真实的形象是什么样的呢？汉朝的建立真的那样偶然吗？就这个问题，日本著名史学家佐竹敬彦查阅了大量的历史资料，写出了这本《刘邦》，给出了不一样的答案。作者提到，虽然反秦斗争看起来是全国遍地开花，但主要人物、重要事件都跟一个区域紧密相关。作者把这个区域称作泗水系月牙行水乡山泽地带，这儿呢涌现出一个任侠集团，刘邦就是其中的一员。最终这个集团中的英雄豪杰颠覆了秦帝国的统治。接下来我们分两部分来介绍这本书的精华内容。第一部分，我们看一下作者所说的泗水系月牙行水乡山泽地带在什么地方，任侠集团是一股什么样的力量，为什么他能颠覆秦帝国的统治。第二部分呢，我们聚焦在刘邦这个人。既然任侠集团内部有许多的英雄豪杰，为什么刘邦最后会脱颖而出建立汉朝？首先我们了解一下作者所说的泗水系月牙行水乡山泽地带在什么地方。请允许我先卖个关子啊，中国地形复杂，很多省份的界限犬牙交错，甚至呢不乏三省交界的要地。其实啊，中国还有一个非常罕见的四省交界处。打开地图，安徽省最北部有个县叫砀山。这个砀山县的位置太特别了，它属于安徽省，但同时呢被另外三个省包围，北部是山东，东部是江苏，西部呢是河南。京剧《萧何月下追韩信》里，萧何有一句唱词：我主爷起义在芒砀，拔剑斩蛇天下扬。听得出来，刘邦当初就是在这个地方起兵反秦的。另外刘邦手下有一位战力值很高的猛将叫灌婴，后来项羽兵败逃到垓下自刎，追击他的正是灌婴。这位灌婴呢就是砀山人。接下来我们从砀山县出发，来个自驾一日游。从砀山县县城开车向东北出发，不到一个小时就能到达江苏省的丰县县城。刘邦就是丰县人，辅佐刘邦建立汉朝的很多人，像萧何、卢绾、王陵也是丰县人。丰县西边是山东省的单县，刘邦的岳父吕公原本呢就是单县人。丰县的东边是沛县，刘邦集团的樊哙、曹参、周勃都是沛县人。你可能会说，刘邦搞事业拉着乡亲入伙很正常啊。那我们继续赶路，从丰县县城向东南出发，一个半小时车程呢就会到达江苏省徐州市的市区。在刘邦的时代，这里叫彭城。项羽建立西楚都城呢就在这个彭城。很奇怪啊，为什么项羽的都城离刘邦的家这么近呢？继续向东南开一个半小时的车，会到达今天的宿迁市的市区。刘邦的时代，这里叫下项，这里是项羽的故乡。你看，连项羽家距离刘邦家好像都不是很远。我们现在不朝南走了，从项羽的家乡向西出发，开车一个多小时后呢，我们会到达安徽省灵璧县。霸王别姬乌江自刎的故事就发生在这附近。踩着油门朝西北走，不到一个小时我们来到安徽省的宿州市。在刘邦的时代，这里沼泽遍地，名叫大泽乡。没错，城社吴广起义就发生在这里。如果把上面我们经过的几个点连接起来的话，会出现一个月牙形的区域。在这个月牙形区域内有一条河叫泗水。没错，刘邦当年担任的就是泗水亭长，他的工作是接待过往使者以及维护当地治安。而泗水在当时呢是一条很大的河流，这一带水网密布，人们往来主要靠小船，农业作物呢主要是水稻。这就是作者所谓的泗水系月牙形水乡山泽地带，我们下面把它简称为月牙形地带。这个月牙形地带有什么特殊之处呢？话说秦始皇统一全国后，为了加强对各地的统治，下令修建了中国历史上最早的国道，名为驰道，也就是飞驰的驰和道路的道那两个字。
但迟到修到月牙形地带就修不下去，因为与秦国的其他地方相比，这儿的水网密布，有大片的沼泽，往往很难分清楚哪是平原哪是湖泊。而这种朝廷无法有效管理的水乡山泽地带，就很容易成为不法分子的藏身之处。说到这儿，你是不是联想到一个类似的地方？没错，《水浒传》里水泊梁山就是这种情况。但你可能没有想到，所谓梁山坡其实就位于这个月牙形地带的最北部。刘邦时代，这里叫巨野泽，或者叫大野泽。听这个名字，你就能感受到这儿有三个特点：水多、荒凉、面积大。刘邦手下有一员猛将叫彭越，他就是大野泽人。那宋代的梁山坡是怎么出现的呢？根据学者考证，在刘邦时代之后1000年里，大野泽不断的缩小并且位移，到五代的时候，大野泽呢变成了梁山坡。回到刘邦的时代，在月牙形地带内有很多像大野泽这样的地方，当然也就少不了像梁山好汉那种造反起义的故事。在开头我们提到一个问题，在这儿呢可以顺便回答一下，陈涉吴广起义为什么发生在大泽乡呢？陈涉吴广真的是因为被官兵折腾惨了，所以路过大泽乡的时候率领民众揭竿而起吗？这件事情疑点重重。首先，陈涉吴广俩人是屯长，是有编制的，负责协助官员带领900多人朝着今天的北京一带出发。既然俩人吃着公家饭，怎么还能砸公家的锅呢？其次啊，也没有哪条秦国法令说扶摇一迟到就得砍头的。根据出土文物《睡虎地秦简》里面有这样一条内容，耽搁一次徭役的人，处罚赔偿两副铠甲，迟到3到5天，口头警告，迟到6到10天，罚赔偿一面盾牌，迟到10天以上，罚赔偿一副铠甲。作者推测，陈涉吴广可能早就预谋反清了，但是造反这事儿嘛，总得凑齐天时地利人和。天下苦秦久矣，老百姓烦透了秦朝，这个呢，算是人和。赶到大泽乡遇上下大雨，下雨耽搁赶路，反正赶到目的地也要受罚，还不如就地起义呢，这算是天时。那什么是地利呢？大泽乡，光听这个名字你就知道那应该是遍布泥泞的沼泽。当陈涉一帮人赶到这儿，恰好赶上老天下大雨，陈涉吴广觉得时机成熟了，一方面想扶摇役的人渲染这鬼天气鬼地方，别说赶路，稍不留神就被哪滩污泥吸进去，小命都没了，另一方面继续哄骗他们，耽误了日期那可是要砍头的，皇帝真是坏透了。然后派人学狐狸叫，再把字条塞到鱼肚子里，说这是老天让我们反秦。这么一来，大伙儿就上了陈涉吴广的当。那说了这么多，你可能会疑惑，由于地理原因，朝廷不好管的地方多的是，比如巴蜀之地和长江一带。巴蜀之地有南于上青天的蜀道，这儿呢易守难攻，而且就在秦国大本营的南部，是个起兵闹事的好地方。而长江中下游的水系显然要比刘邦项羽他们家乡更加发达，天高皇帝远，别说躲两个逃犯，就算当起土皇帝，朝廷得知消息可能已经是半个月以后的事儿了。那为什么月牙形地带能脱颖而出成为反秦的大本营呢？如果我们把秦国统一六国看作是把七块碎布片缝成一张完整的大布，那月牙形地带就是整张布最难缝的地方。什么意思呢？这个月牙形地带恰好是楚国、韩国、魏国、齐国的交界处，同时呢，距离赵国也比较近。从刘邦的家乡出发，朝东北走可以到达原来齐国的都城，朝西北走呢，可以到达原来赵国的都城，南方是楚国的都城，西南方是韩国旧都，向西出发呢，还可以很快地赶到当初魏国的都城大梁。那这对月牙形地带意味着什么呢？一旦秦国军队打过来了，不同文化类型的人就都会逃到这里，尤其是距离最近的魏国。魏国虽然不是七国中面积最大、兵力最强的，但却是人口最多、经济最发达的。他的都城大梁就是后来北宋的都城汴梁，也就是今天的开封。秦国攻打魏国都城大梁的时候呢，使了个阴招，把黄河水灌进城区，侥幸活下来的人纷纷地逃向了附近的月牙形地带。来到月牙形地带的人会有两种，最多的是逃难的普通人。
月牙形地带原本是四国边境的交界处，没有获得足够的开发。但秦灭六国就导致很多人都躲进来，为这儿呢提供了充足的劳动力。干一点的地方那就种地，湖泊多的地方呢那就打鱼。原本不被重视的各国交界地带被很好的开发起来。除了逃难的普通人，来到这儿的第二类人是原来的各国贵族。他们的数量肯定没法跟普通民众比，但他们的到来导致这儿形成一种最终摧毁秦国的力量——任侠集团。任侠的意思就是以侠义自任，我们可以简单理解为见义勇为的人。当然在那个时代，任侠的含义要丰富的多，这个我们后面会说。张良就是很典型的代表。我们知道张良是刘邦手下的谋臣，其实啊，张良的血统可比刘邦高贵多了。远的不说，张良的祖父和父亲都当过韩国的宰相，祖父辅佐过韩国三任国君，父亲呢辅佐过韩国两任国君。后来韩国被秦国灭了，张良作为韩国的高级贵族当然要想办法报仇，但是他暗杀秦始皇没成功，反而呢被朝廷通缉。没办法，张良只能逃进这个月牙形地带。具体来说，他藏身的地方叫下邳，这个下邳就在项羽的都城彭城和项羽的故乡下项之间。其实项羽的情况也类似，刚才提到项羽的家乡是下项，其实项羽他们家本来不在这里，而在一个叫项邑的地方。项羽的祖父项燕是楚国的大将军，在秦灭楚的战争中兵败自杀，楚国面对秦国的攻势难以招架，后来项家就迁到了下项这个地方。除了项羽一家和张良，当秦国去攻打赵、魏、韩、楚、齐，各国贵族们为了避免被秦兵杀害，也得赶快找个距离比较近的避难所躲起来。那么像月牙形地带这样遍布沼泽的地方就成了大家的首选。贵族们保住性命，事情就结束了吗？他们可都是有国仇家恨的，所以这些人凑在一起必然会寻思着怎么推翻秦朝统治。我们还是拿前面提到的张良和项羽来说，虽然他们分别是韩国贵族和楚国贵族，但是在月牙形地带内他们都有一个共同的目的，那就是找秦始皇报仇，所以他们之间会彼此有照应。鸿门宴里有个情节，不知道你有没有记得，项羽的堂弟项庄假装在宴会上舞剑，寻找机会呢刺杀刘邦。这时项羽的叔叔项伯竟然胳膊肘往外拐，拔剑起舞帮刘邦挡箭。项伯不止帮过刘邦一次，楚汉战争进入到白热化阶段，项羽抓住了刘邦的父亲刘太公，打算把他用锅给煮了。这时项伯再次出面劝阻了项羽，又帮了刘邦一次。你有没有觉得项伯为什么要三番五次的帮刘邦呢？原因之一或许是他看在了张良的面子上。项伯是楚国贵族，但他最初杀过人被朝廷通缉，这个时候他就逃到了下邳，也就是张良藏身的那个地方。同为沦落人的张良出面庇护了项伯好一阵子，正因为这样项伯一直欠着张良的人情。后来刘邦遇到麻烦，而张良是他的谋士，项伯呢当然也就会找这个机会来回人情。你看在任侠集团内部，大家彼此之间不仅认识而且保持联系，甚至呢互相帮扶。这样的话，虽然秦国看起来是个无坚不摧的斗士，但月牙形地带就是秦国的阿喀琉斯之踵。月牙形地带确实在当时集聚了强大的反秦力量，但任侠中的豪杰那么多，更有像张良、项羽这样的贵族，为什么最后偏偏是刘邦夺取了天下呢？接下来这一部分，我们来看看为什么刘邦能在任侠群体中脱颖而出。我可以先把答案告诉你，这是因为刘邦进行了一次破坏式创新，把任侠群体和反秦民众聚拢在了一起。前面反复提到任侠这个词，到底什么是任侠呢？作者提到任侠精神包含三个要素，礼、义、利，也就是以礼相待，讲求义气，给够好处。那刘邦能满足礼、义、利这三条吗？我们知道刘邦是个豁达的人，义和利这两条他是基本符合的，但礼好像跟他不怎么沾边。如果我们把史记中的人物搞个排名，以颜值、武力、文学水平、家庭背景，刘邦都排不到前面，但有一项排名他绝对是冠军，这就是骂人。
比如刘邦有句口头禅是奶公，这是一句粗话，如果翻译成白话呢，就相当于你爸爸我。不仅口头粗俗，刘邦在举止上也很粗野。比如项羽手下有一员猛将叫秦布，后来秦布投靠了刘邦。正常情况下，刘邦遇上这等好事，不得满脸热泪出门迎接吗？但秦布看到的场景是什么呢？刘邦坐在凳子上张开腿让人替他洗脚，这场面特别势利，甚至呢是极具侮辱性的。因为汉代以前人们是不穿底裤的，可以想象一下当时秦布看到这个场面是什么心情。史记记载，秦布是又恼怒又后悔。但奇怪的是，秦布并没有撂挑子走人，反而跟着刘邦死心塌地的干事业去。不仅是秦布，还有很多能人也聚拢在这个不懂礼数的刘邦身边。那刘邦是怎么做到的呢？我们接着把秦布的故事讲完。虽然秦布面见刘邦的时候感到被羞辱，但接下来的情节就反转了。刘邦见过秦布后，秦布被安顿在一个房间休息，但是他发现无论是室内装修还是饮食规格，甚至是配备的护从，自己竟然和未来的领导刘邦处在同一个等级上。对这类情况，一般的解释呢是刘邦草根出身，性格豁达，跟兄弟们有福同享，不分你我。其实啊，刘邦并不是真的不懂礼数，而是呢他进行了一次破坏式创新，打破了繁琐的传统礼仪，建立了一套以自己为中心的任侠礼仪体系。比如一边洗脚一边接待客人的事情，刘邦可不只干过一次。刘邦还有一位谋臣叫利益姬，他与刘邦见面的场景跟前面说过的秦布的情况差不多。刘邦啊，其实是来了一个欲扬先抑，先自降身份，展示自己的粗俗，把自己的缺点暴露给别人，借这个机会拉近彼此的关系，展示自己豪爽不见外，紧接着再给予对方很高的礼遇，让对方心悦诚服地服从自己的领导。你看，刘邦其实是把任侠精神中的义和利揉在了他创立的礼法规则中。正因为这样，刘邦身边聚拢了很多的能人，甚至一些比他官位更高、年龄更长的人也愿意跟他干。这种破坏式创新还带来一个更大的好处，那就是能破圈。要想推翻秦朝统治，只靠任侠群体还不够，况且呢，任侠中还有一大部分愿意自己单干，或者是加盟项羽等团队。刘邦要想壮大势力，就得想办法把其他群体也拉入自己的团队。怎么办呢？每个地方习俗不一样，释放善意的方式也不一样，但是啊，不见外和给好处这两点是每个群体或许都能听得懂的语言。这种新的礼仪规范就像是刘邦编织出的一张大网，将更多的人拉入阵营。刘邦集团中有一帮人原本都是贩夫走卒，比如樊哙是卖狗肉的，灌婴是贩卖绢丝的，而周勃曾经一边编草席一边在丧礼上干点打杂的活来维持生计。后来秦始皇修筑万里长城，下令在全国范围内征用劳动力，一下子呢搞得社会上出现了很多的流民，其中有很多人都来到了月牙形地带，加入了刘邦集团。你看，刘邦的成功在于他进行了一次破坏式的创新，巧妙地把礼义利综合起来，再用这种任侠精神将任侠群体和底层群体综合起来，建立了一个庞大的反秦集团。说完刘邦，我们再简单看一下项羽。项羽也生活在月牙形地带内部，很多任侠最初都选择了跟他干事业，比如我们前面说的秦布，还有名将韩信、谋臣陈平、儒家学者叔孙通，最初跟随的都是项羽。但为什么后来他们都离开了项羽集团呢？作者提到，项羽在礼和义方面做得不错，但是在利这一点做得并不到位。比如当初约好谁先进入秦朝核心区咸阳，谁就能当关中王，但刘邦先进入咸阳后呢，项羽就反悔了。韩信也曾经说，项羽待人和蔼可亲，言语温和，但是等到将士立下战功该加封进爵的时候，他却犹豫了，把刻好的爵位大印放在手里反复的摩挲，甚至大印都被磨得失去了棱角，他还是舍不得给人。这就像是公司在分红的时候，最大的那个股东一再的挤压其他股东的份额，人们当然不乐意了。所以楚汉战争期间，刘邦集团是越打越壮大，
而项羽在和刘邦中分天下之后，竟然短短一年就兵败自刎。到这儿，我们从刘邦个人的角度了解了刘邦集团的崛起原因。接下来，我们再试着从其他成员的角度来回看一下刘邦。刘邦集团中有很多年龄长、资历深、资源多的人，比如萧何，原来是沛县的主力，刘邦是他的下属。还有张良，他是韩国贵族，掌握的资源呢不比刘邦少。那为什么他们会甘为人臣，在刘邦的手下做事呢？接下来，我要跟你聊两位刘邦集团的成员，既不是萧何、曹参，也不是张良、韩信。这两位成员很重要，但常常被人忽视。这就是刘邦的岳父吕公以及刘邦的妻子吕雉。不知道你有没有注意，在刘邦早年的故事里，有一个情节很奇怪。刘邦最初就像个混混，而吕家呢，可是大户人家，两者差距特别大。吕家换新房，款待宾客的时候立下规矩，拿不出1000铜钱的客人，只能坐在堂外。但吕公看到刘邦后，却一个劲儿地夸他好，紧接着呢，就把女儿吕雉嫁给他了。这事情做得未免太草率了吧。作者综合其他史学家的研究，提出这么一个设想。吕雉的父亲吕公很可能就是吕不韦的儿子。你如果对这件事情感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原书的相关内容。我们现在来谈一谈这件事情对刘邦会产生什么影响。刘邦生活在公元前三世纪中后期，吕不韦比他早半个世纪。吕不韦原本是韩国的一个大商人。请注意，商人的思维影响了吕不韦，也影响了他的后人。我们来简单回顾一下吕不韦的经历。吕不韦生活的时代，秦王还没有统一全国，各国王室之间有个习惯，互派王室贵族去别国做人质，如果对方胆敢发动战争，就把人质杀死。乱世之中，吕不韦豪赌了一把，他帮助当时在赵国做人质的子楚回到秦国，并且登上王位，这就是秦庄襄王。子楚的儿子呢，就是大名鼎鼎的嬴政，因此吕不韦当上了秦国的宰相。不幸的是，吕不韦后来被卷入一次宫廷政变而遭到罢免，后来呢，他就服毒自尽了。这事儿并没有完，吕不韦的死引发了吕氏宗族的不满，在族人看来，嬴政有今天全都仰仗吕不韦。如果当初没有吕不韦，嬴政的父亲子楚就很难活着回到秦国，这就更别提嬴政继位的事情了。所以吕不韦的亲族发誓要报仇，于是他们积极地参加了各类反秦斗争，比如陈涉、吴广的军队、项梁、项羽的军队中都有吕氏家族的人。作者猜测，吕雉和刘邦的婚姻正是吕氏家族复仇战略的重要一环。前面提到过，吕不韦是大商人，他们家族一直都在搞投资，做买卖是商业投资。吕不韦当初把宝压在嬴政的父亲子楚身上，这是一种政治投资。到后来，吕公把女儿吕雉许配给刘邦，其实呢，也是类似的风险投资。那你说，吕公真的就能预料到刘邦之后一定会胜利吗？并不能。但在吕氏家族的政治投资中，刘邦算得上是一只蓝筹股。吕公觉得他应该是一个很有前途的盟友。后来啊，随着刘邦的胜算越来越大，其他阵营的吕家人也都转投到了刘邦的旗下。那吕公和吕雉父女加入刘邦集团会带来哪些利好呢？如果吕公真的是吕不韦之子的话，那他是见过大世面的。吕雉和吕公扮演的角色可不只是妻子和老丈人，而是重要的谋臣。父女俩会向刘邦灌输帝王之学，当然这不光是打打鸡血提醒刘邦你要努力推翻秦朝那么简单。要想成为帝王，需要对秦朝的宫廷、国都、官僚队伍等事情有足够的了解，这些事情吕公掌握的一定不少。另外，吕家还忙着给刘邦造势，做舆论宣传工作。史记里记载了这样一个故事：刘邦生来有帝王之相，上空总是有天子之气。嬴政在咸阳远远的看到之后呢，决定在巡行的途中镇住这股气。得知消息的刘邦急忙躲藏到附近的芒砀山泽地带，但奇怪的是，吕雉总是能找到他的去向。刘邦很不解，吕雉解释说，你所到之处总是漂浮着一团云气，只要到了那儿，我就能找到你。这事儿啊，一听就是虚构的，但是还算是一个不错的舆论手段。吕家还可以给刘邦提供更多实质性的帮助，
比如吕公有两个儿子，也就是刘邦的两位大舅哥，最后呢也都加入到了刘邦集团。另外，吕公出身贵族，吕氏家族的人遍及全国，这些人脉都可以被刘邦所用。你可能会问，为什么史记对吕后的功劳没花太多笔墨呢？熟悉汉初历史，你就知道吕后在刘邦死后大肆扩张他们家族的势力。后来汉朝官方把这段历史认定为叛乱。作者推测，或许因为这个原因，司马迁就把吕后他们家的功劳给划掉了。到现在啊，也就不难理解前面我们提到的那个问题，为什么一些资源多、资历老的人要甘为人臣，在刘邦手下干事儿？他们很可能跟吕氏家族一样，或许跟秦王室有仇，或许有别的打算，但是只靠自己挑事儿，风险有点大。张良不就有过亲身的经历吗？所以他们最后都选择了刘邦这只蓝筹股。好，今天的主要内容就介绍完了，最后我们再来聊个你很熟悉的成语故事，这就是约法三章。当初刘邦的军队进入咸阳后，刘邦做了一件事，废除秦法，约法三章，杀人者要处以死刑，伤人者以及盗窃者要受到与其罪行相应的处罚。你看，刘邦其实又进行了一次破坏式创新。秦朝的法令驳杂严苛，名目繁多，压得百姓喘不上气来，所以刘邦就删繁就简，只要求民众遵守最基础的那三条。其实这并不是刘邦的首创，之前墨家就有类似的主张，杀人者死，伤人者刑。作者提到，这个主张是一个非常朴素的共识，在后代历史的农民起义军内部也常常用到。但也正因为简单朴素，底层的人才能听得懂，刘邦才能获得最广大的支持。当刘邦跟民众约法三章，再加上刘邦集团已经获得了秦帝国的各项档案数据，其实在这个时候，刘邦集团已经具备了统御全天下的能力了。好，以上就是这本书的精华内容，你还可以点击音频下方的文稿，查收我们为你准备的全部文稿和脑图。你还可以点击红包分享按钮，把这本书免费分享给你的朋友。恭喜你，又听完了一本书。